师傅们来了啊！今天又出来钓鱼了，又来到这个瀑布这里啊。不过今天阿红拿个鱼竿非常的长啊，拿个6.3米的，钓到那边去啊。之前经常钓这边没什么鱼啊，咱们今天拿个长竿钓那边去看一下什么情况啊。好，先把线组搞上。来了啊！今天还是用这个黄金丝 P1 加固线组啊。黄金丝 P1 加固线组啊，拉力非常强劲，非常牛逼的一款线组啊。好，阿红平常在用的啊，而且今天这个线组啊，它也是在搞活动啊。合金8字环拉力非常强啊，还有迷彩太空豆，不容易松动。对，前面它是 P1 线加固的啊。今天左下角这里来，给你们1个，给你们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啊，左下角这里啊。你们今天9点9。今天下单的，在这里下单的，来，阿红再给你送个毛巾，非常的给力啊！来开口，左下角来 ，OK， 就这样一套上就可以了。开始，开搞。这杆子稍微有点长哦，6.3米，也刚好也是刚好搞到那边去的而已啊。来，浮漂给它插上啊。这铅皮是我后加的啊，原装铅皮在里面，因为这里水流太大了，不加铅皮不行啊。好，先搞蚯蚓吧。先搞2个小蚯蚓啊，因为大蚯蚓它吃不下，搞小蚯蚓才能吃得下。小蚯蚓才有大货啊，知道吧？哎呀，给它搞断啊！好，搞出地竿。钓那边那里啊，走你，哈，抛出咱们希望的地竿，来口，哇，兄弟们直接来口了，吃一会儿，让它多吃一会儿啊。我去看一下大是不是大的，来了，哦，第一条不是很大，也还行，至少有这么快啊，吃的啊。哇，不过太小了，直接丢了吧，太小咱们直接不要吧，来再来。走你！我操，第一竿就上鱼，非常的爽啊！这是非常的可以的了。来了，又来了！哇！又吃了，这疯了吧？来了，终于！哇，我去，兄弟，刚刚那个大！我的天呐，刚刚那个大跑了啊！用点力就行了，我力气用的太轻了。那么这竿我得用点力啊！我去，太大了那条，我有点拉不动。我都有点拉不动，来了，稳坐别接，别慌，黑漂，这是有小鱼在吃啊，一顿的，重新打一竿，重新挂个蚯蚓打一竿，这有小鱼在吃，一顿的，刚我感受到了，来 ，OK。来，依旧是那里啊，走的，那个边上鱼最多，都躲在那里。啊，又吃了，不过是小的啊，小的我又不想扯它，我想等大的来吃。好，这个好像是大了。哎，终于哦，脱了呀！又脱了。蚯蚓大了一点啊，给它换一下。蚯蚓大了一点，给它换一下。换个小一点的啊，换个小一点的，立马上货。换个小一点的，立马上货，信不信，兄弟们？不信啊，兄弟们，由不得你们不信的啊！来，再来。由不得你们不信的，走你上货。哎，被冲下来了吗？再吃啊！不过非常轻，位置打错了，有鱼，哇，漂亮，有，不过不大，又是个小的，
哎呦，别动！又是个小的，丢了吧？再给它搞个蚯蚓啊！给我来个大的喂，老铁，来个大的，来个大的，再来，来个巴掌飞就行了，不用太大啊。嘿嘿嘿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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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看着都不像巴掌飞。又是三指飞吧，来了，又是啊，又给我照完了，这个什么鬼呀？吃蚯蚓这么快吗？再来，我他妈怼个半条就行了，我不怼那么多了。谁教你吃蚯蚓这么快的啊？再来，走着，还是老位置啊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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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第一杆是给我上，大货。哎，这个哎动了动了动，我还以为不动呢，这应该是大的，来了，我靠，是真大，大到无法想象啊，这么小，不行啊，兄弟们，我得整个大的呀，我整个大的不行啊。因为咱们是一镜到底的，钓几条鱼就钓几条鱼的，对不对？一镜到底的。所以说阿红想整个大的给你们看，看能不能整个大的，再来，大的来了哦，黑漂哦，又是个小的，拉这么快一般都是小的，小的多，拉的越快越小。越慢越大，来了哦！哎呀，又脱了，什么鬼？又脱了，什么鬼？一直在换蚯蚓啊，老铁们，再换个啊，再换一个，把这个钓完，没有就没有了，没办法了。这个鱼实在太狡猾了，再来，我就不信了，这杆绝对上。这杆不上的不行，我跟你讲，来了，这杆不上的不行哦，是不是？我都说来个大的，对不对？这杆不上的不行，我跟你讲，好了吗？不上哪能行啊？对，巴掌飞，收工收工，走你。